不发加班费啊，统统拿去施用啊。那这个时候你们拨不拨钱啊？这个部分现在所有助理关心这件事情啊。那个法通过以后的法的规定的内容来说，不是法规定就按照陈立珍的版本通过的话啦。要阻挡国民党立委陈玉珍提的国会助理费除罪化修正案，民进党团临时变更议程，要各机关跟立法院秘书人事处来备询。还朝野协商不能你下波的，你得很技巧性，你得来家这稻草人，这民进党白，我等下赶快站在国民党这边，你在搞什么？我得跟你审法案呢。局长请假是为了协商吗？会声援助理吗？眼看绿营火气很大，尽管蓝白立委想缓颊，但有些立场还是要说清楚。这并不是说是之后一定会以陈玉珍委员的提案版本通过。坦白说，以我个人的立场，里面有些内容我也不见得是赞同的。它会是一个特殊的账户，它不会是进到立法委员个人的私人账户里面，所以这根本不涉自肥。是不是在帮个案修法解套的质疑？这样的质疑当然有讨论的必要，公费公用，这是一个没有办法退的底线。而国会助理也自发性启动专案联署，至今已有278位助理签署。一早，助理工会也邀请朝野立委来支持，民进党团6长到场喊话蓝营回头是岸。所以我们今天义无反顾地站出来。蓝白立委只有陈昭姿前往，尤其前一天传出刘淑彬助理签署，却被骂。陈昭姿透露自己办公室所有助理都有签名，民众党团也在研议要自提版本。国昌早有责成2位这个立委在研议这样的事情，我们不会往这个全面除罪化的方向去做也许会有个折中的版本或者是讨论。眼下朝野没共识，如今蓝营若硬推，除了党内还有异因外，工会反弹恐怕将变本加厉。这边新闻刘君燕娜台北采访报道。